认真攻略，从不漏球。大家好，我是凑齐装备之后呢2个小时就从130打到150的琉璃。我们今天这期视频主要是31赛季闪电新星玩法的构筑思路和配装。我会从新星机制、玩法对比，还有冲程和速刷配装分享4个方面，依次为你带来玩法的解析。如果你已经足够了解机制，可以跳到视频的后面开始直接操作页。而如果你对闪电新星了解不多的话，就让我们先来说明一下闪电新星的强度来源。在31赛季里，我们除了敌意幻象和祭坛之外，还可以自由萃取所有的部位装备。而新星玩法呢，除了墓葬镐和血槽之外，还能从轮回镰刀、塔格奥的石牙或者是黑镰刀中获得额外的增益，这就使得我们可以通过多萃取2把镰刀，获得最少额外15倍的输出提升。塔格奥新星虽然也能这么萃取呢，但是在暴雪砍过之后，它的套装倍率只有6250了。闪电新星满级的梦之遗里配合13件远古或太古装备，最多可以给我们提供9750的增伤，还能同时让我们装备大量的优质传奇闪剑，其中强度最高的是斯图瓦特之金，它可以让我们在血步之后移速提升100%，这就使得闪电新星不仅可以冲程，在速刷方面表现也相当不错了。而根据玩法的不同，闪电新星也分为手动和引导的2种。引导闪电新星一般是用来刷高层的，和血腥丝的思路完全一致，就是靠虹吸来触发铁玫瑰的新星输出。推荐是用血涛新星这个符文，配合塔格奥的石牙进行输出。手动新星呢，则是用来速刷低层和幻象，推荐用扩大范围的动荡新星，配合奈雅的黑死病来进行输出。之所以这样搭配，是因为墓葬镐和副手铁玫瑰的独特机制。我们都知道，血魂双分开启之后，我们的分身会和本体同步释放星星。除了手按之外呢，铁玫瑰送的星星也能让分身复制星星并且释放。但是分身释放的这个星星，它的符文是根据我们所选的符文来变化的，而铁玫瑰触发的星星符文则定死为血涛星星。如果我们萃取黑死病打毒星星，那我们在引导的时候呢，就只有分身释放的星星可以享受黑死病的增伤了。而墓葬镐这个武器，它对虹吸目标增伤的机制又只对我们本体生效，导致我们在打 BOSS 的时候，分身的输出是远低于本体的。所以综合以上情况，建议想通关150的朋友呢，你萃取石牙玩物理的血涛星星就好了。因为对这个赛季的星星来说，打 BOSS 的难度是远比打进度要高的。毒镰刀的体系呢，建议你巅峰高了撕极限图用，或者和接下来介绍的一样，用来手动速刷。那么接下来先介绍大秘境冲程和速刷的星星构筑。这套构筑的大部分装备都是绑定的，只有头和护腕可以看情况更换。建议呢，你先用骨矛或者是尸枪刷出对应的闪剑，以及点高梦之毅力的等级再玩它。头部这边建议低于2500巅峰选择里头，它无论是 C 钻石还是紫宝石收益都不错。巅峰高了，你可以把它换成物理伤害的安头，它有攻速和元素伤害可以提升输出，但是呢会比里头退很多。肩膀这边选择导能披肩，引导虹吸的时候提供增伤和减伤。手套这边选择岩石护手，这个手套呢叠满了有 250% 的护甲，负面效果就靠祭坛的免疫控制来解除。胸甲选择天鹰斗衣，冲程引导星星是不会手动按的，所以天鹰就等于 50% 的减伤。项链选择鬼灵面容，它可以让我们的分身永久持续。腰带呢选择弹体的束缚，配合诅咒提供减伤。护腕建议带骨帕，配合击晕的骨甲来获取点减伤啊，你也可以把它换成其他的远古护腕。裤子选择黑金级，为了它的 20% 的元素伤害。鞋子这边选择斯图瓦特之金，它可以在血步之后让我们移速提升100%。戒指一般情况下是元素加克戒，如果你觉得自己站不住，就把元素给换成团结，配合随从的不死生物加团结，额外搞 50% 的减伤。武器呢，从墓葬镐、石牙、轮回里挑就好了。这3把单手镰刀，哪一把属性好你就带哪一把。我升级了60把镰刀，就出了很不错的墓葬镐，所以这里演示带的是墓葬镐。但是从通用的角度来说呢，是轮回要好一些。副手固定是铁玫瑰啊，萃取方面呢就是血槽利刃加我们前面提到的3把镰刀的2把。技能方面呢，直接参考屏幕中这套就好了。因为我们带了石牙，所以我们可以用死亡镰刀来给怪物挂诅咒。对比脆弱灵气或者是脆弱诅咒，这个镰刀的好处呢，一是它能挂3种诅咒，可以让我们获得更好的生存能力；二是它叠兽伐的速度会快一些，因为虹吸是引导技能，我们攻速堆得再高，它叠兽伐的速度都是 0.9 秒一次，而镰刀配合一些攻速，甚至可以让我们1秒叠2层兽伐，让我们打 BOSS 的时候会更轻松一些。不过你要是用来速刷120到130的话，就还是换成脆弱灵气更好，因为手动镰刀的操作真的会比较麻烦。
传奇宝石方面呢，除了必带的梦之以礼之外，剩下2颗推荐是困者加受罚。如果你觉得自己坚韧低，也可以把困者给换成转煞秘石，不过我不建议你转煞跟团结一起带，这样子输出亏的太多了。速刷方面就没啥操作好说的了，那你就是进门双分，然后学不找怪嘛，然后物理阶段呢骨甲击晕了，红系打死就好了。冲绳就需要注意一些细节了，比如说进度阶段你打镰刀的时候，最好砍2到3次就续一下红系的 buff，然后打输出的时候呢，尽量在物理阶段骨甲击晕了，配合克界最大化输出，其他的阶段就不要长按红系了，因为它带出来的星星配合轮回会减少我们的骨甲持续时间，持续时间归零了，骨甲的30%减伤就没了。剩下的操作呢，我建议你看琉璃的1100巅峰150的视频啊，2到3000巅峰要冲150的话，就不用带镰刀了，直接带脆弱灵气来节约操作就好了。不过不管你的巅峰有多少，打 BOSS 的时候都最好留一个塔，留塔的操作也比较简单。根据怪物和精英的不同，我们冲绳阶段找的大图进度一般都在30%到60%之间，所以呢，你在80%之后进度遇见的塔都可以留着不开，等出了 BOSS 回来开。也可以是你一图或者是上层出威能了，你留怪下层打足进度，然后回来杀怪出 BOSS 再开威能来解决。这赛季有多余的太古是可以分解换成余烬的，100余烬可以合成一个定向的太古装备。这里建议是合成鬼灵项链或者是克界，这2个位置比较难出远古。如果要冲150的话，我建议你身上有8到10件装备打卡了再去。这个赛季的便利打卡就主要靠石化尖效了，一个125的赎罪地狱能提供625点的主属性，我建议你全身都打智力卡。而要速刷中低层和幻象尖效，你就得用下面这套手动星星了。引导星星虽然它的频率比较高，但是虹吸导出星星是需要时间的，不如直接自己手搓星星来得快。那这样一来呢，我们本体也是毒星星了，就可以带毒镰刀来最大化伤害了。装备方面和上一套相比是没有变化的，但是你必须自己带轮回或者石牙了，因为墓葬镐被我们换成了黑镰刀。这样一来呢，我们的虹吸、骨甲和手动星星就能叠3层的黑镰刀，享受300%的额外增伤。技能方面呢，参考屏幕中这套就好，主要就是换了一下星星的符文，还有用来解决蓝号的被动。这一套操作起来就更简单了，你进门分身之后边走路边星星就好。100层呢，手动星星基本上可以一下秒掉小怪，金色非霸王的精英也是1-2下就打死了，打起来是很解压的，1-2分钟就能打完一把，可以用来快速点宝石。而要速刷小秘境和敌意幻象的话，就需要再对装备技能进行一些改动了。因为打这些场景，我们的伤害是完全溢出的，所以这里选择是带贪婪戒指加金之带，额外赚点钱和提升我们的坚韧。所以技能方面也要把诅咒灵气换成吞噬的灵气，这样呢配合死亡之力就可以额外得到30%的移速了。这样石牙就得换成影镰，我们只能自己带轮回镰刀了。其他的装备的基本宝石不变了，要赚更多的钱呢，你可以试着给里头带上个绿宝石，然后把天鹰给换成黄金之夫，身上再多找点金币获取就好了。最后呢，我们附上一个新兴的装备词缀推荐表格，如果你只是打算用它过一下150的话，那么表格里的范围伤啊，除了肩膀之外都可以不出，因为范围伤只在进度阶段收益高，不竞速的话，我们的主要难点在 BOSS。那么以上呢就是这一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，我是琉璃，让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